快一点啊，倒闭了。好嘞，叫老吴啊，我感觉我年纪大了，好焦虑，不开心，都怪你。哎呀，小姐姐啊，不管多大年龄，女人永远都是一枝花。大锤，你说是什么花？有钱花，随便花，暴富暴美暴大花，雷霆卡巴。哎呀，我不等你三十一啦，我怕你先倒闭了。这条手镯一定得帮我找，要是找得到的话，多少预算都可以。大锤这张找不了，干嘛找不了啊？都要倒闭了还不找？这啥呀？啊？这拍拍了个天空，那我去找怎么找啊？小姐姐啊，你要是不会聊天呐、啊，你就不要聊天，你连图都发错了。我怎么找这个翡翠有关系吗？人家要找跟这个图片一样的手镯，你自己看评论啊。他说我真的爱死了，爱死了，爱死了，爱死了！这是我见过最美最美的夕阳云海，我特别想把它摘下来留在我的手腕间，那得多美好啊！哇，有长这样的翡翠吗？有的话20万内买都可以。哦、能留在晚间当然美好，但关键是哪有这样子的翡翠手镯，去哪找呢？见不到啊，这一个天空，那我去找翡翠怎么找呢？我也想看看有没有这种翡翠，如果有的话找出来小姐姐肯定很开心的，我们就不用倒闭了。这种翡翠，对，找一下嘛。你知道他为什么要下午出来找我吗？不知道，因为早晚都会被人笑死。这什么嘛？我不知道啊，这又不是不是。不是啊，要飘得这么红，而且不要一整节，还要飘来飘去才有这个意境啊。红肥红成这样子，上哪找去啊？没有啊，你看你看，那你看。这个色就可以了，那得飘了很多，关键没有啊，有钱买不到啊，能不能画上去啊？没有啊，耶、yeah, ，找到了，这可以吗？就这一点点，切出来就没了，不能找，找不了这种货，有没有这种手镯啊？你们这里有这种手镯吗？啊、你们这有没有这种手镯啊？有没有这种手镯啊？怎么样？没有吗？你说呢？整个平洲呢，那的货全聚集在这里了，工厂也逛了个遍。哎呀，这单不能接，跟姐说退了。不行啊，这个是大单啊，要倒闭了也找不到啊。那么大个单子，你不能敷衍人家，到时候找出来不满意怎么办？要倒闭了还在那一直叫，把我离职申请批了吧，我都想走了。你不找了不找了，我气，我也想会气。我的乖乖，你最近有预算了吗？他这么大的货。我是找不到这种货，我跟你说哈，整个品种我感觉你都找不到，就你这里有，我知道哪里有、啊。你都听清楚了？我的妈呀，你最近真的有带一手，又带一手，又带一手了。来来，我给你说，我预算2000，到底有没有预算？你先拿出来，我再说预算。我跟你说哈，这个你品种有。妈呀，你看这个肉质也细腻啊，有点白云，有点红云，这种火烧云。这里就太阳边边上，就夕阳的地方，下面的话是被照亮的红色的云朵。哎呀妈呀，这些地方可以去掉的。现在看起来有点丑，对不对？对，像个树一样。到时候我精雕细磨，它这里有加工厂，有经验呢，往这里给它顶掉就可以了。你看往这里顶，它旁边那个搭就可以给它磨掉了。那个皮盒啊，好特色、啊，好看呐、啊。这卖多少钱？嘿嘿，我妈找2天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少3天都没，不贵。你不要说只有你这里有，你就讹我钱了、啊。要卖就卖便宜，不然我就不买。35。35万。所以我说老吴最近有钱了，看来最近3000嘛。哎呦我的妈！
你们要不要？你们你们，你就想坑我敏哥，你不能这样子啊！我们都找了好久了，这料子是特色，说实话它无价，但是你要问润种水跟红肥的颜色也不至于卖到这么贵。我跟你说，物以稀为贵，整个品种你找不到。要不是我锁在保鲜柜里面，哎呀，敏哥，我跟你说，我算心，我要倒闭了。说啥子搞三千？那我不说三千，我给个20000块钱。你不要35万，多给20000的意思是我可以花点钱买，有预算不是说3000-2000，但是你不要开35万。猜猜老朋友们哈，我再什么低一点卖15万，怎么样都要15万吗？真的很难得了，我跟你说，你都找不到第二条，关键你做不了圆条了呀，这里要扩，这里要顶，主要这边啊，这边这个地方太脏了，往里削，削完了之后还要往内顶，然后再倒脚才能去，不然呢我怕有砂岩。我现在都是大师级的，我跟你说，现在磨。哎呀，那你磨出来这条肯定做不了圆条，我做加工也做了多少年了，你便宜点卖给我，25000。你还是去弄那些滴滴摸摸的哈！哎呀，敏哥，你听我说啊，说穿的蹲尸，你是不是的？搞什么一年又连三哦，还叫我开保险柜，要倒闭啦！我直播一场违规7-8次，购物车都要被拖走了，我都要倒闭了，支持我一下，把粉丝服务好，这大客来的，9万块，3万。哎呀，不要拿，疼！奥迪我就不买了。包了，来，你看，我就想探你的底。我知道这个货你可以卖10-20万也有人买，但是这么漂亮的石头肯定是大涨的，就比我石头。店说哈，打个广告哈，以后他们买多层的都来我家买，好不好？你要便宜他就好啊，再包5000-7万，乖听话。我不乖，不乖了，真的。我已经一件都给你了，我给他42000嘛，好不好？我不是差那一点点的人，那你不差，你直接给我算了。然后这个货哈拿回去不识时机哦，你随时过来找我。要不这样子，给个高高的，高高的52000，好高哦，52000，给姐姐个心意嘛，卖我嘛，然后我送你一样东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我给高高了6万块钱，不能再加了，我想帮姐姐省点钱。我跟你说了，我真的没有7万块，就不要过来谈了，好不好？6万给我嘛，给那还赢呀？你又这样子，又这样子，给了。我今天都还没耗你的福利去直播间呢。多少钻石哈？全部收藏齐了，在我家买哈。好，你便宜他们来嘛，我起货先。我在这里加工这个料子，你了解？我没有。好，那不要啰嗦了。加工这个料啊，我怕它有砂岩啊，是吧？这里还很好去嘛，里面这些砂岩尽量给它顶掉，做不了圆条了，表面砂岩太多了，去掉了做正圈没关系，做泥鳅背，然后圈口包，内圈的话不太需要过，这里倒一下内弧，往这里拉一小包就可以了啊、哦！啊，一定要做好啊！工费花5000块，他给钱啊，不说了，我不给，包工啊，走了。你还是要过好福利的，说好一点，不好福利不行。哇！就拿了几个绿佛工吧，还有这个大大小小。姐妹们，只在直播间看手镯，不开直播间的都是冒充老吴的骗子。